1999年3月26日，大学联招出现重大改革，大考中心宣布三民主义自明年开始伫考试科目当中废除。不过，自1995年三民主义自原本的100分降做50分，真侪老师对废考早就心内有数。如果今天废考不废教的话，我们老师可以就我们的教学理念，我们可以设计更活泼的教材，然后更生动的上课方式，来启发同学们对这门课的认识。2006年，教育部伫9五课纲当中，甲三民主义、公民和现代社会3科合并做公民甲社会，三民主义科目今日历史。2007年3月26日，编前的作文部 U-Paper 发刊，发行头一天放伫台北作文的18万份报纸，一透早就红抢了了，真受欢迎。它的内容更多，对，而且就是还蛮休闲的，就是很适合在捷运上面看。不过因为智慧型手机的普及，民众阅读的习惯改变，U-Paper 伫2018年4月27日停刊。